好，原本今天下午的时候，蓝六雄在高雄澄清湖要迎战统一狮队，而雄队呢是再度邀请了艺人咬咬来替他们站台。为了球赛加油舞，这个咬咬是练了很久，不过今天因为天后不佳，球赛临时取消了，咬咬只好站在休息室。目前现场的最新情况，我们要请记者许琼文来告诉我们。琼文，好的，通过画面我们可以看到呢，咬咬今天他穿的是非常的休闲哦，白色 T 恤呢是搭配一个绿色的小短裤、哦。咬咬随着音乐摆动身躯哦，我们看一下现场最新的画面哦。从画面我们可以看到呢，瑶瑶今天的模样非常的俏皮哦。这个呢，原本是因为下午蓝六雄对瑶瑶要跳的加油舞，不过却因为天后的关系呢，这个蓝六雄队的赛事是取消了，瑶瑶无法如期的表演跳加油舞，只好在澄清湖的棒球场休息室里头继续练。我们再看一下瑶瑶的跳舞。瑶说呢，为了这个加油舞呢，他之前呢是练习练了很久，不过呢却因为这一次因为天气在高雄这边有下了一点小雨，所以球赛是取消了。不过透过中天新闻的转播呢，我们还是可以看到让喜欢瑶瑶的民众呢抢先看一下瑶瑶准备好久的加油舞。虽然今天球队呢为瑶瑶准备的服装呢因为活动取消呢并没有曝光哦，不过熊队他们表示呢，下一次的比赛呢，瑶瑶呢来帮熊队加油的时候呢，他的服装呢肯定还是会差很大。而据我们所了解，瑶瑶呢的服装有可能呢是老师呢会当场拿着剪刀呢在他服装上面剪衣服、哦。以上是这一最新情形，把镜头还给团队主播。好，天后不佳，临时取消了球赛，现在瑶瑶的加油舞只好在休息室先跳了。